还蛮多的哎，哦，好大一区哦。这个三色樱的樱花林，那这个地方它就是有种蛮多的木莲花。枫树湖桃园1号，然后想象一下，如果它开满花的样子，非常茂密。那我们现在在天元宫这边，今天是1月30号，据说这边的山樱花已经开了。那这边它就是分2种樱花，一种是山樱花，一种是吉野樱。好，那山樱花大概就是1月下旬、2月初左右开，那吉野樱就是2月底到3月之间会开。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这里的山樱花现在开得如何啦。出发吧，好，走。防疫期间，所以他们要求参观这里都要戴口罩。是，防疫期间，他们其实也不鼓励大家来，但还是很多人来。不过因为是户外，所以应该相对还好一些。楼梯，楼梯，天坛，这个就是天元宫的本殿呐、然后是一个圆形的一个造型，那看起来还不错。那叫无极真元天坛，这种造型的天坛在中国应该好像还蛮多。它前面这边好像都是吉野樱，这个还需要再等好一阵子，就过完年吧。2月底3月初。我们以前来都只有看吉野樱，这边它有为大家已经标示好路线，大家只要跟着这个赏樱路线的这个牌子走就可以了。那它会导引到你现在可以看到樱花的区域。是这个方向，还蛮多的哎。哦，好大一区哦。哦，不错哦，今天算开得很棒哦。对啊，应该差不多是满开了。那现在在我背后这边就是天元宫进来左手边的这个三色樱的樱花林，跟我们原本想的那个山樱花是不同，它是三色樱，对，然后也是粉红色。那这边还算蛮大的一片，是就是在天元宫的左后方，前面那个部分是比较像是吉野樱，吉野樱可能要吉野樱、2月底好像都有2月底3月初才会开这样。过年后。对，我们今天运气不错，应该算是满开，那还蛮漂亮的。对，那我们等一下就去拍照喽。我们刚刚逛完了第1圈，那我们要继续往第2排这边上去走，看一下后面还有什么。后面看起来反而没有刚刚那一丛那么茂密，它的围墙上都还蛮可爱的小 logo。对，这是樱花。后面啊，右手边这一片一大片的樱花林，它一排的樱花树，那从侧面看起来就很像一整区，而且每一棵樱花树叠在一起之后，看起来就非常的就是盛开。我们看完这一大片的樱花了，那我们接下来要准备去下一个点，我们要来去看木莲花。现在就是在枫树湖园区这个地方，那这个地方它就是有种蛮多的木莲花，你可以看到就是下面这边是木莲花。那如果大家要来的话，我们会建议你们就是汽车是最好停在这个地方，然后上面这里最好不要开车上来。机车的话应该还行。如果汽车开上来，这边其实路有点小条，会车也不太容易，没有什么停车位置。从这边上来就是你要多走一段，但是会看到巨石景观。我们现在在这个观景台，我们等一下就是要进去这个龙虎花园里面去拍照。观景台旁边就有很多木莲花。那今天应该大概是开个5分吧，5分吧，3到5分。对，今天是1月30，好，3到5分。好，那我们出发。因为外面的画况不好，所以我们决定花50块。进来这个花园里面参观。它是这种小小颗，它的花苞是从这样发，然后最后一路展开变成大片。你这个应该是它花瓣掉了，它只是里面的花蕊，你北基啊。我们搞错时序。这个花园还蛮多花的，有茶花、玫瑰花。我知道。上来了。对啊，你走错地方。走到人家家里去了。这个很漂亮。蔷薇，茶花啦，茶花不错。好，让大家看一下这个就是木莲花的花苞，它就是慢慢的就会像这个样子，就是有没有看到它的头探了一点点，开花之后变成这个样子。这边还有一个，对，头跑出来了，长出来了，然后最后开花就变成这个样子。对，那它比较开像这样子，比较漂亮的，对，开出来像这个样子，或者是像这样会摊开。对，这边都还有小芽，还有一些芽，所以真的要看还有一阵子。对，我们比较早来，没办法看到它盛开的全貌。那这样放眼望去都是茶花，但它如果像它全开了，
就会不会有可能像我们在日本看到那个茂密的那种？那个是杜鹃，那不是也是茶花吗？杜鹃，那是杜鹃啊，好啊，随便啦。说京都那个嘛，对啊，那杜鹃，哦，这段不准用，偏要嘞。这里有体积限制，哇，这个蜘蛛网也太茂密了吧。没有人要走进来。我们现在走到这个花园的最上面，那我们就发现有几棵啊，看起来都还在含苞待放的这个石莲花，满满的这个小花苞。刚刚跟老板问了一下啊，事实上前几天他就已经开过一波了，然后因为昨天刚好晚上风比较大，所以都被吹掉了。听说它会开2波，下一波应该是农历年后过年左右，就是过年那一段时间，2月中吧。对，还会再开一波。所以到时候大家可以再过来看看。我们刚刚这边看到啊，有一种蛮特别的蔷薇壳，那这个就是这种品种，它叫做白六角，花瓣都是朝6个方向均匀排列的，呈规律状，那还蛮漂亮的。而且它的白是很干净的那种白。对，我们到了花园的另外一区，那这边还有比较多完整的木莲花，对，像是这个啊，真的就是还蛮漂亮。那在这种巨石区啊，就是大石头区，就种很多这种木莲。你的木莲花喜欢生长在这种环境。对，下面这边看起来再过去，就有一整段都没有东西，没有花。我们逛完这个刚刚旁边这个花园之后，我们要往那个枫树湖古道后尾端会有一个花园，对，有一个老宅，龙虎艺术花园对，，然后里面也是有樱花，它里面是有一个号称是桃花源还是桃花秘境之称的那种地方。对，那它的建筑物看起来真的还蛮古色古香的。对，它是沿着山壁去盖的，然后旁边有一个小溪瀑布，会有种小龙女跳到绝情谷底下之后的那个感觉，对，就是武侠片里面才会出现的那种秘境。依山傍水。对，所以它会有一个那种桃花源的那种名称。但要进入桃花源，总是要经过一番辛苦。对，所以我们要走一下这个步道。真不知道谁要居住在里面，我不知道，光出来拿个菜就已经累死了，真的。那这个在我们这个步道旁边就是我们刚刚进去的那花园。对，但是因为它是围起来，所以入口也是只有刚刚那个地方。然后听着水声，哎，真的到了。对，对，从树枝间我们可以看到有那个建筑物的墙面。哦，我想起来它是什么感觉？它有点像是在武侠片中出现的那种客栈，就是在那种乡间小路莫名其妙就会出现一间客栈或者是茶楼，然后里面就会出现一些奇人异事。花开迎人来，花谢神仙居。带大家看一下这建筑物里面到底长什么样子。看起来像是卡拉 OK 中。对啊，就是一些休闲的人士，然后在这边泡茶，然后唱歌的地方。看下门牌哦，枫树湖桃园1号7颗星米，这是人家住家。这小水池只有蝌蚪，没有鱼，年久失修。然后这也是枫树湖桃花源2号。你们现在看到旁边这些枯枝都是樱花，所以如果2月中来的话，有可能这也会开满樱花。不知道是不是吉野樱还是什么，不太确定。但这几棵都是樱花。可是我上面看不到花苞了。没关系，我们会放我们某一年来的这个照片给大家看。原则上就是这2间房间，然后再往前过去，然后想象一下，如果它开满花的样子，非常茂密。然后下面就是在这里可以听着水声，很惬意。告诉大家你发现什么？我们在这里看到一个这样像烟囱啊，像烧金炉的一个东西，大家猜看它是要干嘛的？它不知道，它是一个热水器。那我们看啊、它这里会有一个进水口，然后水会从上面出去，那就这中间就是放木材进去烧，就是你烧热水、烧洗澡水用的。那这些水有接到哪呢？我们来跟着去看看吧，看他们在哪里洗澡。那我们看到水管接过来了，然后就从这里下去了。这是废墟耶，有没有？难道要在废墟里洗澡？看，哇哦，有没有很天然？好天然哦！太精彩！块木桶，有木头，有出水孔，然后还有出水口，你还可以自己调热水，好精彩哦！所以你可以在这个全露天的环境下洗澡。露天澡堂。对，
虽然有点可怕，而且看起来真的很久没有用了。但有可能以前这里是有家底的。有棚子，有了有，它原本应该有棚子，你看，它这边还有一个棚子架哦，只是可能就是最近这1年都没有人来住了，它就有点那个年久失修，应该没有到20-30年，我猜大概就近10年来。对啊，还蛮特别的，就是真的是烧柴。那我们今天在这个枫树湖步道这一区的这个介绍就到这啦。那我们今天看了有石莲花、有樱花、有茶花等等各种花，也看到了这个森林秘境。对，那大家如果在过年期间或者是过完年2月中左右，想要来看看樱花，想要来看看其他的花季，都可以来这里走走看看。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啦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按赞并分享，同时不要忘记订阅我们的频道，那也可以追踪我们的粉丝专页跟 IG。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